沐浴更衣。你来。是。这玄灵针叶是我的贴身之物，若你能把它从我身边取走，我就帮你解开封印。若下个月此日之前还未能取得，你就得乖乖听我话，替我办事。哎，这可是本王的贴身之物，千万要小心呢。是。哎，这个日子倒是有点想喝桂花酿了。桂花酿蓉儿最拿手了，若王上不嫌弃，蓉儿愿为王上洗手做羹汤。我怎么舍得让你做这样的杂事呢？这哪里是杂事，王上，只要王上愿意，就算要了蓉儿这颗心，蓉儿也甘愿奉上。你有意见啊？小的不敢。既然你一片好心，我也不能服了你的好意。去吧。是。你们也都退下吧。是。你留下。这位小公公，你看起来有点面生啊。嗯，一回生二回熟，王上。夜半三更，不请自来，孤男寡女，我可不保证清醒。原来你早就发现了。好，你不用清醒，我拿了玄灵之液就走。恶心，又来这招。我喜欢这招。丫头，别心急啊。这么心急啊。我三番五次躲着你，避开你，有事与愿违，一次次与你相遇。既然注定是一场孽缘，那我便任性一回。梦为星球，赐我爱着半生。
皇上救我，皇上救我。打女人有什么意思？正主在这儿呢。躲起来吗？怎么又不听话？听话的已经躺在地上了。你要的东西已经得手了，还不走？你死了，我跟谁要彩头？就这样啊？不然呢？你这个人明明很厉害，还假装受伤。我乐意啊。有刺客，呼叫。你这丫头也真够奇怪的，一般人遇到危险躲都来不及，哪像你这样一直强出头，哪怕是实力不济，注定要去送死。所有人都躲起来的话，那大家就一起去死好了，倒不如搏一搏，兴许还能有出路。可你终究是女人啊，女人就是注定要被男人保护，被男人呵护，让男人们来做这些刀口上舔血的事儿。轻点儿。那是大多数女人，不是我。是啊，不是你，不是你。刚刚在水里，你为什么这么特别啊？特别到我都舍不得让你走。你什么时候偷走的？这本来就是场赌注啊，如今我赢了，你要愿赌服输啊。你使诈。不管怎样，赢了就是赢了。丫头，你别倔了，这场赌是你乐意输给我。呼叫！呼叫！
跟你没完。我愿陪你纠缠到死。